大家好，澳門市根據台灣省媒體報道，當地警方偵破一宗跨境洗黑錢案，有犯罪集團透過信用卡大量招募人員來澳，喺娛樂場碌卡買籌碼，再將籌碼套取現金，一年內洗錢涉及高達330億元台幣，大約81.2億港元。案情指一個非法網賭集團將經營所得不法款項透過人頭公司帳戶轉帳或者以現金存款轉入洗錢集團成員個人帳戶，之後將高額資金匯入信用卡提高額度，再招募人員嚟澳門娛樂場碌卡購買籌碼再套現，每人累積刷卡1000萬至2000萬元，單日刷數百萬元，並且借此賺取信用卡海外消費紅利點數，每刷一次卡就可賺取信用卡3%至4.5%嘅現金回贈，刷1000萬元最少可賺到30萬元現金回贈，而娛樂場亦會針對一次兌換高額籌碼者回贈等優惠。專案小組舊年11月至到本月初查獲20名嫌犯，扣押涉案帳戶款項手機同埋信用卡一批，17人被根據洗錢防制法起訴。澳門市綜合報導。